用脚夹住，对。要穿长裤子，脚才不会痛。对啊，这个裤子不痛。哦。这个很高哎，你要滑下来吗？不要。你长大一点再滑下来好不好？你像这个哥哥这样长大，好，你看他哦，他要鸟鸟夹住咯。哦，哇，下来了耶。啊，你用香港脚再用。超人飞啊！冲冲冲！一一超人，怎么偷睡觉？哇，我给你抓住！哇！哇！咻！哇，太快了吧！这里在做什么？好，吴心意，我们要回家了。什么？哦。走吧，我们下次再来玩呢、啊。老板要回家啦！你怎么从这里爬出来呀、啊？太奇怪了。嗯。